俺是海灵温斯森朱琳琳江猫，在英国主要经营高端珠宝定制。我是他爱人吴秋兰，平时主要打理一些内务，也是一名设计师。海灵温斯汀珠宝以独特的切割手法，对，切割手法。你们在说什么？40分钟了，就记住了个名字是吗？江小姐，你再给俺一点时间，俺向你保证，一定会记得清清楚楚了。你的领带需要换一条，颜色不对，一看就不常穿西装。还有你，头发太毛躁了。上流人的头发都是用钱堆出来的，是非常的干净、整洁、有光泽的。对不起啊，江小姐，俺们一定多注意细节方面，不辜负你付给俺们的演出费。继续。俺是海灵温斯森朱琳琳江猫，在英国主要经营高端珠宝定制生意。我们的珠宝以独特的切割手法为名，赋予珠宝生命力。我叫江月，农村出身，家境普通，但为了嫁给我爱的人，顾氏集团总裁顾林舟，我现在拥有了一对珠宝设计师父母。江先生能把生意做得风生水起，真是年轻有为啊！您过奖了，我们服务的都是熟客，圈子比较小，可能顾先生没听过。我们顾家偶尔也会从欧洲定制珠宝，以后说不定还要向二位请教经验。沈太太，您过奖了，我们这个生意和顾家比不值一提啊。哦，对了，说到珠宝定制，我听说肖希尔街有个皇室珠宝工坊，老板是个戴眼镜的老先生，他的手艺很好，很多人找他定制过胸针。江先生跟他打过交道吗？你手怎么这么凉啊？要不要空调调高一点？怎么？难道江先生不知道吗？我当然知道了，这家店是最顶级的皇室珠宝工坊，3代传承的手工镶嵌工艺，为不少皇室定制过珠宝，现在只接私人定制订单。记得不错，你们伪装成珠宝商，所有知名品牌、店铺，包括珠宝背后的艺术史，都必须要牢记。是，这都是江小姐教的好。你们一定要牢牢记住，就好像你们真的在这里生活过一样，任何细节都不能放过。那家店的老板不是一位老先生，而是一位30岁左右的年轻人，他也不戴眼镜。而且他们家最出名的不是胸针，是手工定制的戒指。我手上这枚戒指就是和我老公在结婚纪念日那天专门去他们家定制的。他们2个人老是这样旁若无人的秀恩爱。不好意思啊，我对定制戒指这方面确实不太熟，不过我还是挺喜欢他们家戒指的。江先生能不能帮我给他打个电话，订一个？这当然可以。啊，叔叔阿姨，既然我们订婚完毕，饭菜也做好了，那我们边吃边聊。请。江小姐，等一下，他们真的是你的亲生父母吗？江小姐，你和你的父母好像并不熟悉。沈阿姨，为什么这么说？人下意识的肢体动作是不会骗人的，尤其是面对亲生父母，自己的孩子总会不自觉地朝他靠近。刚才你听妈妈说话的时候，虽然你脸上笑得很亲密，但是你的脚尖却转向了另一侧。江月，林州是不可能娶一个背景复杂、心机深沉的女人的。沈阿姨，你说的对，我骗了你们。我的确跟我的父母不太亲密。妈妈，他是谁呀？穿的真丑。青青啊，她叫月月，是你姐姐。
之前呢住你奶奶家，以后啊咱们一起住。什么姐姐呀？自从他出生之后，害得咱们生意失败也就算了，现在就连你妈也……行了啊，别说了。算了。我是跟奶奶长大的，父母一直在国外生活，他们错过了我的童年，所以他们一直想要弥补我。可是时间太久了，久到我已经不知道要怎么跟父母搞好关系。我爸怎么这时候给我打电话？江小姐，你怎么不接电话？阿月，妈，你们在聊什么？饭菜快凉了。走吧，先去吃饭。您好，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请稍后再拨。江有这死丫头，电话始终打不通，心仪的工作也找不到，家里也没钱了，全都指望她了。她可好，直接我消失。我看呐，他就是在大城市的混得好了，翅膀硬了，他不想管咱们了。也不看看是谁把他一把屎一把尿拉扯大的，他就是个没良心的。等我们找到他，我就不信他还不管我们。近日，警方查获了一起性质恶劣的假名媛诈骗案件，嫌疑人江某长期伪造海归名媛身份，打造富家女人设，专挑富商圈层活动，以恋爱投资为名实施诈骗。苏希云借着青梅妹妹的名头，一直想嫁给顾林舟。哦，对了，沈姨，听说现在有专门的名媛培训班，专门教那些拜金女去攀高枝，像林舟哥哥这种有颜有钱的，就是他们的目标。虽然说他们觉得自己伪装得很好，但是让那股穷酸劲儿还是掩盖不住。我告诉你，你是我的女儿，你骨子里流的是我的血，这辈子你别想负你我们。还好我和林舟是青梅竹马，知根知底的，不像有些……沈阿姨，抱歉，刚刚光顾着跟沈姨看新闻，都忘记看到你进来了。哎，你是林舟哥的未婚妻吧？我还没有做自我介绍呢，我是希云妹妹。不用介绍，我认识你。苏希云，苏氏集团的千金，和林舟是青梅竹马，论家世，没有人比她更适合林舟。江小姐，像他们这种优秀的人，才是我为林舟准备的联姻对象，而你怎么看都不如他们。沈阿姨，我是真的爱你。不要跟我提什么爱不爱的，大家都是成年人了，识相点儿，你就主动和林舟分手。前2天阿姨刚给我看了你的照片，你放心，我作为林舟的未婚妻，有我在她身边，不管是什么名媛啊、妹妹的，都不会让她被骗走的。那就再好不过了。哎，这是你带过来蛋糕吗？啊，好像不是什么高档店的货吧？哎，你不会受骗了吧？弄了一个这什么3无产品过来送给沈姨。这确实不是在高档蛋糕店买的，因为它是我亲手做的。沈阿姨最近胃口不好，而且肤质过敏，所以我专门做了这款无麸质蛋糕。月月，你难得有心，还记得我对什么过敏？对了，沈姨，听说林舟最近在忙一些新能源的项目，很是棘手。我刚好能认识一些合作商，到时候介绍给林舟，说不定能帮上他的忙呢。你呀，有什么好事儿都想着林舟呢。像我们这样的家庭，最注重的就是资源和人脉，到时候谁出了问题都能互相帮忙。不像新闻里的有些人，挤破了头想进豪门，最后还是空有皮囊的花瓶。你们在说什么呢？阿月，给你带了礼物，看看。这不是我前几天提的花瓶吗？你居然买了！这是苏杭私人博物馆展览的清代缠枝连纹花瓶，你是怎么弄到的？只要月月喜欢，我有什么做不到？对了，江月姐姐，听说你父母是做珠宝定制的，我最近正好想要定制一套戒指，麻烦你帮我问问伯父呗。
可以啊。哎，正好是伯父的电话，正好大家都在，你开个外放吧，我还想和他打个招呼呢。你怎么不接啊？是有什么我们不能听的吗？没什么不能听的，就是我跟父亲这些年实在是交流很少，怕聊天内容太尴尬了。还是没人接。这死丫头敢不接我们电话，你继续打，我就不信了，她连爸妈都敢不理。看来叔叔真的有急事呢，我来帮你吧，免得他等急了。喂，准备好的珠宝我已经让人给你送过去了。幸好是他打来的，要不就露馅了。江小姐，江小姐，你有在听吗？江小姐，爸，好端端的叫什么江小姐啊？肉麻死了。是谁小时候赌气要跟我断绝关系，一直叫我江先生的？幸亏他机灵，不枉我给他那么多的演出费。那谁让你10几年都在国外不回来呢？你最近怎么总提以前的事儿啊？习惯了，一时间没改过来嘛。好了吧，林州的妹妹想要订一款戒指，你可以给她佳琪做一个吗？当然可以，只是目前成色特别好的宝石可能需要等一等。好的，那我不跟你说了，先这样。看来这几年你和叔叔的关系越来越好了嘛。长大了嘛，要懂事一点。不好意思，我有点事情要赶紧回一下舞团。这么着急？那我送你。不用。走这么急，我倒要看看你要去搞什么鬼。这次我可是掐好了时间，一刻都没有迟。这次不许扣我押金哦。我扫你。江月，可算让我抓到你的把柄了。帮我查一下南葫芦礼服店租借人江月的身份。哎，通了。好死丫头，到大城市了，翅膀硬了，连老子电话都不接了是吧？如果你们打电话来就是为了骂我，那我挂了。等等，月月，哎呀，你爸他就是找不到你，太着急了，你别往心里去啊。别装了，说吧，找我到底什么事？这个月的赡养费我早就打了。怎么跟爸妈说话呢？什么态度啊你？月月，我跟你爸就是太想你了，想问问你的情况，还有你妹妹的工作还没找到。免谈。免谈？我告诉你，我和你妈已经当护士了。骗谁呢？江月，江月，江月，我说过多少次了，不让你跳了，耳朵聋了。你们以为我还是曾经那个被你们打了还要哭着求你们交学费的江月吗？我早就不是。喂，月月，你怎么不说话呢？护士这么大，你们想来尽管来，希望你们能在饿死之前找到我。你连这都不告诉我们，还提防着我们，你怕我们赖着不走啊？既然赡养费满足不了你们的胃口，那我们就断绝关系吧。你说什么？我说我要和你们断绝关系。江月，你疯了！你不是最喜欢爸爸妈妈吗？你说我们辛辛苦苦把你养大容易吗？也不再关心你们爱不爱我。你这么对待你的爸妈呢？我已经找到了时辰结案。挂了。
您好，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又拉黑了，狼心狗肺的死丫头！等我找到她，一定好收拾她。亲家，林州能娶到月月是他的福气。林州这孩子一表人才，月月交给他，我们放心啊。6年了，我编造身份，堆砌谎言，成功把自己打造成一个假名媛，终于一步步走到了这里，嫁给了我的爱人顾林舟。阿月，你今天真漂亮，晚上穿给我看。顾林舟，大家都在呢，收着点。还在叫名字吗？今天以后就该叫老公了。等等，这婚不能结。江月根本不是什么名媛千金，她就是个下等人，你们都被她给骗了。你们都被他给骗了。林州哥，你看清楚了，他根本就不是什么千金，就连礼服都是租过来的，几张 P 过的假照片而已 ，AI 1分钟能生成几百张。苏熙远，你就只会用这些下三滥的手段吗？苏西雨，适可而止。你们顾家什么意思？纵容世交女儿，破坏我女儿的婚宴，是想还没进门就给阿月一个下马威吗？对，这件事情必须给我女儿一个交代。我们是结婚，不是结仇，大不了这婚我们不结了。西元，阿月是我认定的儿媳，赶紧道歉。我就知道你会狡辩，贫穷是隐藏不住的，你敢撒谎，就一定会有被戳穿的那一天啊！照片是可以 P 的，但是人是做不了假的。这位就是他租借礼服那家店的店员，你说他是不是经常去你们店租礼服，假扮名媛骗钱啊？够了，苏西雨。林州，让他说。今天无论你说出什么，顾氏集团都会保你。同样，你要是敢撒谎，顾氏集团不会放过你。江小姐确实经常来我们店。江月，你这种低贱的底层人，只配一辈子生活在底层。江月，太让我失望了。既然婚礼还没完成，大家先冷静冷静吧。叔叔阿姨，这个事情一定是有误会。林州，你相信我。事到如今，你还有什么好狡辩的？林州哥哥，你快跟他解除婚约，把他赶出去吧。我是绝对不可能跟阿月解除婚约的。苏小姐，今天是我和林州的婚礼，这个婚礼代表了顾氏集团的脸面。你找人来闹事，可想好了要付出相应的代价。代价？你先想想，欺骗顾家的代价是什么样的吧？凭什么？明明我已经揭穿了他的真面目，林州哥哥怎么还是向着他？江月，你是不是还不死心啊？那我们来赌一赌。赌什么？如果你真的是攀岩附氏的假名媛的话，你就立刻和林州哥解除婚约，永远不要出现在他面前。那如果我赢了呢？异想天开。如果我不是你口中说的爱慕虚荣、钓凯子、捞钱的假名媛，那你不仅要向我道歉，还要退出舞团，从此以后更要退出我和林州的世界，不要让我们再见到你，怎么样？敢赌吗？赌就赌，我不可能输。刚刚店员都说了，你经常去那儿借礼服，你就是个骗子。等一下，你们搞错了。江小姐确实是经常来我们店，但她不是来租礼服假扮名媛的，而是来送礼服的。什么？送礼服？江小姐说，上流社会为了脸面，礼服穿一次就扔，太浪费了，不如将礼服低价租给重要节日想要纪念的人，来留住衣服本身的美，并且将租赁所得全部捐出去。爱美、爱奢侈品、爱品质，
本身并没有错，错的是那些用奢侈品用来装点自己，准备攀附他人作为捷径的人。我希望每个租到礼服的女孩都能拥有及祛魅，回归本心。阿月，婚后我们成立一个慈善基金会吧，顾氏会出一份力的。小月，你怎么可能是真千金啊？你身后肯定还有租赁的吊牌，你转过来给我看。事实已出，你还要拿什么诬陷我？我扫你。押金不用退了，一点心意。我希望你配合我演一场戏，无论谁出高价让你作证，事成之后我给你10倍。不可能，不可能，肯定是你们串通好之后一起来骗我。刚刚带店员来闹事的是你，现在又说我跟店员串通好的也是你，话都让你说了，怎么不会是苏小姐认输了，想不认账吧？苏西雨，我是看在叔叔的份上，把你当妹妹，才一直包容你。你今天这样大闹我的婚礼现场，实在是太过分了。从今天起，不许出现在我们面前，还不快滚！各位，不好意思啊，刚才是一个小误会，婚礼继续。江小姐，之前您找我拉赞助，我把您拒之门外是我的问题，向您赔个不是，希望您别往心里去。阿月，我去那边敬个酒，你在这招待。江小姐，我是国际芭蕾协会的黎毅，最近正在筹备《睡美人》的全球巡演，想邀请您来出演奥罗拉这个角色，希望您能考虑一下。老师您好，我是新兰舞团的江月，特别喜欢您的表演，想看有没有机会请您指教一下。这年头真是什么人都来上门求指点，也不看看自己什么样子。很荣幸能够参演这个角色，期待我们的合作。6年了，我终于一步步走到了这里，过上了自己想要的生活，也拥有了能掌控自己人生的权利。这丫头怎么长得跟阿月这么像啊？江月，老子终于找到你了，原来你躲在这儿。请问你们是？我们就是他的爸妈。阿月，那这2位是这什么情况？他们，阿姨，林州，我可以解释的。你不用解释了，从一开始你就在骗我们，对不对？你告诉我们的身份就是假的，对吗？我们一家人对你这么好，你为什么骗我们啊？我对你太失望了。我看这个婚礼也不用继续了。从今以后，整个护城的圈子都不会欢迎你。林州，我们走。林州，我要走。我们结束了，从今天起，我再也不想见到你。阿月，阿月，你怎么了？怎么叫你几声你不答应我？没事。门口怎么会有2个陌生人？看着不像是我们邀请的客人。爸，要不请服务员把他们请出去？不行，今天是你们的大喜之日，不管有没有被邀请，来者都是客。你们先在这里招待着，我跟你爸过去问问。这丫头怎么长得跟阿月这么像啊？她怎么可能有这么贵气？一看就是大户人家的姑娘。等我找到她，一定要她好看。2位，你们是？哦，我们只是看到啊，这位新娘和我女儿长得很像。长得像？看来我们之间挺有缘分的。正好啊，今天是他们的婚礼，不如2位进来喝杯喜酒，沾一番喜气。谢谢。来，这边请。林州，我想去换个衣服。现在有请2位新人喝交杯酒。怎么了？你不舒服吗？没事，嗓子有点干。
好意思，这宴会厅的灯啊太暗了，我这没注意脚下，不小心把酒泼到您的身上了，真抱歉啊。抱歉啊，我太太这是看见自己女儿结婚太激动了。这样吧，您这件衣服多少钱？我赔给您。算了算了，既然衣服都脏了，待在这儿也不合适，正好我们还有事，就先走了。实在抱歉啊，那您二位慢走。既然您二位还有事儿，那我们就不挽留了。阿月，在这场婚礼里，我们有很多风波和麻烦，但在我的心里，你永远都不是我的麻烦。我爱你，林舟，我也爱你。这一刻，我终于摆脱了过往的身份，站在了顾林舟的身边。这是我离梦想最近的一次，只是那时的我还不知道，所有命运馈赠的礼物早就在暗中标好了价格。基金会落成，沪市的很多名流都来参加晚宴祝贺。我们待会儿要见的是李总和他的夫人。你之前跳天鹅湖的时候，他还特意包了前排的票。好久不见，李总。上次阿月的芭蕾舞演出，多谢你买票全场支持。林舟，您太见外了，我是真的很喜欢月的表演。您也太抬举我了，如果二位喜欢的话，那下次我演出第一排的票留给你们。林舟，你太太可真谦虚，现在业内讨论她的热度可不小。过几天不是有一个国际芭蕾舞总决赛吗？她可是夺冠的热门选手。您真是说笑了，我需要进步的地方还有很多呢。好了，你们别再夸她了。阿月脸皮薄，你们再夸她呀，她待会儿就不好意思跟别人打招呼了。月月，我一见你就觉得很投缘，以后要常联系啊。咱们两家也要多走动走动，生意上也可以多多合作。那我就不打扰你们小两口了，我们就先走了。阿月，看到宴会中心的那位夫人了吗？她是蓝海科技周总的夫人，他们家孩子也想学舞蹈，如果能搭上这条线，对我们公司的发展很有利。这件事能拜托你吗？交给我吧。好，那交给你了。我去那边谈个合作，待会儿过来找你。老师，我女儿学芭蕾的事就拜托你了，她别的都好，就是仪态上还有些掰不过来。好的好的，我们知道了，拜拜。好，拜拜。周夫人，孩子年纪还小的话，姿态问题不用太过紧张。不好意思啊，我刚刚路过这边，听到您打电话，正好我也是相关方面的人员，所以一时心急就多说了几句。啊，你是江月，我知道你，舞团首席，我女儿很喜欢你的。能得到周小姐的喜欢是我的荣幸。其实呢，像小朋友学习舞蹈，最重要的是习惯和姿态上的一个培养。其实如果您不介意的话，我可以给您女儿上几节私教课。算了吧，江月，你就在舞团跳2年，我们在这装什么装啊？周夫人，她根本就不懂什么是芭蕾，她说这些只不过想利用你女儿接近你而已。苏小姐，好久不见。我记得我们之前好像有过赌约，从此以后你不能再出现在我面前。你现在是违反赌约了？谁违反了？我只是怕周夫人受骗了而已。更何况你连皇家芭蕾舞团的吉赛尔复排版都没看过，你又懂什么芭蕾啊？你真是说笑了，好像你是我肚子里的蛔虫一样。我有没有看过，你怎么会知道？至少我说得出第一幕结尾编舞特意加的动作细节，你说得出来吗？我看过那么多芭蕾，怎么可能记得每个细节啊？第一幕的结尾，编舞特意加了足尖蹭地后退的动作，那个动作却没有发出一点声音，很轻很轻。作为我们专业的舞者都会仔细研究的。哦，对了，我忘了你早就退团了，所以应该不太关心这些。苏小姐，你既然已经退出舞团，芭蕾上的事就不用再发表任何看法了吧？更何况你打赌输了，那就应该遵守不在月月面前出现的约定，不是吗？有你这样的老师教我女儿，那真是最好不过了。不如我们先加个微信，回头有演出了，我们一起去看，到时候再好好聊聊。当然好了。江月，你别得意，下次有你好看。
各位来宾，本次慈善晚宴的拍卖环节现在正式开始。这条海洋之星项链全球仅有1条，象征真爱唯一，起拍价1000万、2000万、3000万、3000万一次，3000万2次，5000万、6000万。江月，你想跟我抢？做梦！我倒要看看你怎么继续跟我抢。6000万一次，6000万2次，6000万、8000万。另外，今天拍卖的所有拍品我全包了，送给我的爱人。海洋之星8000万成交。这位先生，所得拍品稍后会送到您的专属休息室。慢慢累积，拼凑不完整的旋律。换了新香水，木质香，很适合你。今晚单独给我们。那要看顾总今晚能不能让我满意了。好喜欢你，像春天的花朵盛开在夏夜里，像北风吹过雨后泥土的香气，像迷途的旅人到达了目的地。我跟周总打个招呼，你先接电话。姐，我现在在护城车站停车场，你赶紧过来接我，不然我就报警说你失踪了。你走路没声吗？刚吓死我！你混得很好嘛，这项链值不少钱吧？这是我的，这整个家的东西都是我的。你们干什么呢？这是奶奶给我的。你怎么这么不懂事啊？你个玩具儿媳，你是姐姐，让让妹妹。江月，我跟你说话的，你听见没有？赶快把项链摘下来给我。我拒绝。江月现在在外面混得风生水起的，她可是你姐姐，就应该拉你一把。姐，好，我错了还不行吗？你在护城人脉馆给我找份工作吧。不可能，你以为你道个歉我就要原谅你了？你还真是跟小时候一样，想要什么张口就要。我不会帮你。凭什么？我不是给你道歉了吗？道歉我就要满足你的一切吗？你们这些年拿走的我的赡养费够养好几个孩子了。江月，我们可是亲姐妹，你怎么能这么说？奶奶去世后，我就是孤儿。我不管，长姐如母，你就是要管我一辈子。江月，阿月，你就是我那个有钱的姐夫吧？请问你是？我嘉兴，林昭，你怎么来了？我今天看你出门急匆匆的，担心你出事，就追出来了。这是我给你买的耳坠，跟你这身衣服很搭，送给你。哦，对了她是我远房表妹。阿星，这么久没见，这个耳环就当给你的见面礼了，还不快谢谢姐夫？谢谢姐夫。林昭，让你担心了。没什么，这是我应该的。姐夫，你别被他骗了。我的意思是，我根本就不是出来玩的，我是跟家里闹别扭，离家出走没地方去，才来这里找我表姐的。阿月，他说的是真的吗？是，我怕你担心就没跟你说。那嫌他年纪小，然后呢跟家里面闹矛盾也是正常。回头我跟表婶他们说说，最近这2天就让他先住酒店了。好，时间不早了，你们等我一会儿，我去把车开过来，然后我们送他去酒店。你最好能乖乖陪我演戏，不然你什么都得不到。你胆子倒是大，就不怕有一天我拆穿你吗？你不用拿这个威胁我，要记得你是超生，我的户口根本不在爸妈名下，就算到时候你闹起来，我也有办法让他相信你，不信你就试试。刷卡。好的，小姐。
这张卡里的钱就当买断我们之间的姐妹情分。我不相信你，但我相信你足够爱钱。花完这张卡里的钱，就赶紧滚回去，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有几个臭钱了不起啊？我可是你亲妹妹，花你的钱怎么了？香月，你的好日子到头了，我要让你身败名裂。让我们再次用掌声恭喜江月女士凭借《天鹅湖》斩获本次国际芭蕾舞个人比赛金奖。下面有请金奖得主江月发表她的获奖感言。感谢各位评委老师的认可，感谢新蓝舞团的培养，更要感谢我身边的人，是你们的支持，让我能够一直有追逐舞蹈的梦想。接下来我会继续在舞台上发光发热。谢谢大家。下面有请银奖得主苏希云女士发表她的获奖感言。江月女士的感言确实非常动人，不过呢，我们都知道艺术是最烧钱的东西，所以我们最应该感谢的人是父母。跳什么跳啊？一点用都没有！赶紧的，把我干回去！江小姐肯定也是这么想的吧？今天这么重要的场合，为了不让江小姐留下遗憾，所以我特地邀请了她的父亲，有请江月的父亲登场。等一下，颁奖流程没有这个环节，关闭直播，现场暂停。林州哥，你着什么急啊？我这不是为了江月好吗？免得又有人说他不懂得感恩父母。说到底，他还应该感谢我呢。苏小姐，你在说什么？这个人我根本不认识啊。不认识？那我就带你认识认识。你眼前这个人呢，因为生活窘迫，经常去外面接活，扮演别人的父亲。我们来看这几张照片。照片上这个人是你吗？这照片上的人是我。那这几张呢？也是我。嗨，这不是缺钱吗？只要有人找我拍戏，我就会去。这久而久之，和别人拍的全家福照片就越来越多了。那这一张呢？这张照片上的人是您吗？您可要看仔细啊。苏希云，你到底想干什么？之前在舞团跟我不对付也就算了，现在是我的颁奖典礼，你现在这样是不是有点太过分？怎么，你不让他说话，是害怕自己假名媛的身份暴露？您实话实说，江月是不是也找您扮演过父亲？这是不是你？不是，我根本不认识照片上这个人。你说什么？我说这个人不是我。你之前可不是这么说的，你看清楚了，这照片上的人跟你一模一样。我之前有说过什么吗？苏小姐，是你给了我30万，让我来上这个直播。我以为就是个简单的采访，没想到你是为了陷害别人。早知道是这样，我根本不会来挣这个黑心钱。你最好看清楚了再说话。这照片上的人真的不是我，我还能不认识我自己吗？怎么，苏小姐，他不承认，现在还要威胁，逼他承认吗？你们俩肯定是串通好的。这个胎记总做不了假吧？有本事你就把手表摘下来，把手腕露出来给大家看看啊！江月，事到如今，你还有什么好说的？够了，苏希雨，你之前大闹我婚礼现场，现在又在这说什么胎记？同样的戏码，你到底要玩几次？你把我顾家放在哪里？算了，林州，他想看就让他看吧。这位先生，麻烦你了。这不可能！你手上的胎记怎么回事？没事，江小姐，戴上手表摘得刚刚好，保证不会穿帮。我给你一笔钱，你马上去美容院把胎记去掉。苏小姐，她的手腕上并没有胎记，这下你可以相信了吗？这肯定是化妆遮住了。怎么会这样？苏希雨，我没想到你因为跳舞技术差，心生嫉妒，污蔑阿远。我会跟叔叔谈一谈的。林州，你别这样，我是真心爱你才这么做的。你们所谓的爱，在我眼里只有麻烦。我会让叔叔送你去国外进修，你好自为之。
张浩，你怎么在这儿？当然是请你帮个忙了。初中毕业以后，我跟你姐就再没见过面。现在她发达了，就更难见到了，可不就只能来找你了。我也是没办法，不如你帮我联系一下吧。我姐现在可忙得很，你有什么事直接说吧。你帮不了我，你就告诉她，我可以给她带来她想要的东西。江月，好久不见，你现在可是大人物，约你出来一次真不容易，不如尝尝我给你点的咖啡。有什么话你就直说吧。你果然明事理，不枉我这么辛苦出来见你。这话说回来，你现在可是今非昔比啊，国际金奖、顾家太太、舞团首席，这叫什么？名利双收是吧？所以呢，你今天找我来干嘛的？这豪门太太不好当吧？与其在顾家看公公婆婆脸色伺候老公，不如利用现在的名气和顾家的资源自己做老板，不好吗？你什么意思？我有一个郁金香项目，非常适合你，只要你带头推动，引进各界名流，这绝对是一个大好的买卖，你考虑一下。不可能。哎，别着急拒绝嘛，你要是不签，也可以让身边之人来签。顾总不是有钱吗？他肯签也行啊，只要合同一成，我分你3成，怎么样？我还是那句话，不可能。姐，为什么？这可是3成的利润，这个项目投资也低，就算只有3成，也够我们吃一辈子了。这话根本不值钱，利用资本炒高价，无异于泡沫。普通人涌入市场，只会被资本榨干最后一分血汗钱。与其说这是项目，不如说这是场诈骗。张浩，我是不会帮你的。你又何必把话说的这么难听？你不是富家太太吗？管那群底层的死活干嘛？你现在有权利，为什么不用？大家一起挣钱，不好吗？毕竟你现在的地位也不太稳定吧？我怎么样都与你无关，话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我不会跟你合作的。啊，再考虑一下。我记得我们以前好像拍过毕业照吧？不如我去找顾总，好好聊一下你以前的生活、家庭。我想他应该会相信的。怎么样？考虑清楚了吗？为我的美好未来干杯！你不同意也没关系，我不介意找顾林舟谈谈你的家事。阿月，在这场婚礼里，我们有很多风波和麻烦，但在我的心里，你永远都不是我的麻烦。我爱你。好喜欢你，像春天的花朵盛开在夏夜里。顾太太，这就是你学了1个月的名媛礼仪吗？看起来也不过如此嘛。怎么，你该不会是心疼顾林舟的名声和钱了吧？你该不会真的爱上他了吧？像我这样的人，怎么配爱上他？第一个谎说出口的瞬间，就像推倒了多米诺骨牌，以后只能用无数个新的谎言去承接前一个的崩塌。可我已经得到自己想要的了，为什么还想贪恋更多呢？没事吧？没事吧？没事。这边的脚扭伤了，待会儿我接你下班，你乖乖待在舞团别动。哇，顾总也太宠江月姐了吧！就是，江月姐有才有貌，还有个豪门老公，这也太幸福了吧！拜拜，拜拜。阿月，你的脚没事吧？这位是？哦，这位是我们这次项目的合作方，跟他聊母校才知道跟你是一个学校的，我正好要过来接你，就把他带过来了。江月，我是张浩啊，真巧，林舟说的跟我同校的太太，原来就是你呀！真是没想到，
上次见面还是初中毕业典礼吧，真是好久没见了。好久不见。张先生，请您自便，等我给阿月处理完伤口，再聊项目的事。顾总，您客气了，您先忙项目的事啊，不着急。佳月，你可真是好福气啊！顾总对你这么上心，你可要好好对他呀。怎么把他带到家里来？阿月，我对你过去的了解太少了。张浩不是你老同学吗？我就跟他多聊了聊，希望多了解一下你的以前。更何况我们不是要聊项目吗？可是我跟他好久都没见了，对他现在也不了解，不然这项目就先算了。佳月，你这话就见外了吧？我们可是老同学，我怎么会坑你呢？我相信你绝对会喜欢这个项目的。可是好了，不要想那么多。结婚这么多年，你从来没有给我提过任何要求。既然你喜欢这个项目，那我投了。顾总，你要是觉得可行，我们现在就可以签合同。等一下，我刚从外面回来，到现在一直没吃东西，肚子有点饿了。厨房的菜应该好了，我们先吃了再聊吧。顾总，这个项目待会儿再聊。顾总，这个郁金香项目的未来发展规划我已经做好了，不如你现在看一下。来，林州，尝尝这块鱼，是不是跟我们去荆州时候吃的一样？还真是啊。如果你喜欢，我以后让厨房天天给你做。顾总，这个项目发展前景真的很不错，不如……张浩，不好意思啊，我在林州有在饭桌上不谈工作的规矩。是有这个规矩。张先生，吃饭吧。今天多下了，时候也不早了，那我就先回去了。那我送你。不用，我的同学我去送。佳月，你刚刚到底在想什么？给脸不要脸是吧？说好的咱们合作了，今天要是不把这个合同签下来，你信不信？我现在就告诉他你的真实身份。这个合同我是不会让他签的，大不了我们同归于尽，我最多就是被赶出顾家。而你呢，欠了200万赌债不说，还害了那么多人，这要是闹起来，你说谁会先死？我这也是为你好，好好的说你，又何必闹成现在这样呢？这样吧，我给你1晚时间，你好好考虑一下。但是你最好想清楚，要不然我会让你知道什么是身败名裂。你也不想放弃现在这样的生活吧？顾奶奶，这个我就当做抵押了，我等你的好消息。阿月，你脖子上的项链怎么不见了？阿月，你脖子上的项链怎么不见了？这个我就当做抵押了，我等你的好消息。可能是洗澡的时候摘了忘记了，对不起啊。没事，一条项链而已，丢了就丢了，哪有重要？阿月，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记得告诉我，我会帮你解决的，好吗？看来你想清楚了，不过你怎么带了2个保镖过来？怎么着？想打我？来，我让你们打，朝这儿打，1个巴掌1000万。你先用虚假的郁金香项目给人画饼，再用利用分成诱惑人入局，最后用把柄威胁别人，你就去用这种方式骗了很多人。
2巴掌，我要你再加5000万投资这个项目，要不我只能去找顾总好好聊聊。张浩，你这个项目就是个无底洞，你有没有想过，如果爆雷了怎么办？爆雷就爆雷呗，我都已经准备好了，在爆雷之前，我跟你都能全上的，你就不用担心了。倒霉的是，你该不会是想录音吧？你这点小技巧早就被我看穿了，而且私下录音是不能作为证据的哦。就算你知道真相，你又能拿我怎么样？我劝你还是乖乖把合同给签了，否则别怪我无情。不如你先看看这个。你查我，江月，这都什么时候了，你还要垂死挣扎？顾林舟，你知道吗？他知不知道与你无关？无关，我们可是一条绳上的蚂蚱，就算你知道真相，又怎么样？你真的敢交给他吗？看来我们顾太太犹豫了，这不对了吗？那句话怎么说来着？人不为己，天诛地灭。我们只不过做了最正确的选择，不是吗？那就祝我们合作愉快，共创美好人生。你们要干什么？张浩，你涉嫌巨额欺诈，你被捕了。你们是？他们是警察。你说的对，既然我是总裁夫人，那我为什么不行使自己的权利，用来查你？刚刚好。你，好，江月，这次是我输了。你也别得意，很快你就会落得跟我一样的下场。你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我看你还不知道现在过的是什么好日子。我劝你回去好好查查那个好老公，他到底为给你都做了些什么。这就不劳你操心。你居然知道？原来如此，好啊，江月，原来你才是那个最狠心的。为了钱，你愿意做顾林舟一辈子的傀儡吗？我付出这么多年的努力往上爬，才到今天的位置，就是为了不做任何人的傀儡。至于你，诈骗罪要判10年，我就等着你出来揭穿我的那一天。江月，我等着你自食恶果的那一天。这里面是什么呀？没什么，一些无关紧要的资料吧。阿月，你怎么在发呆啊？是不是累了？参加晚宴不开心吗？笑一笑，我喜欢你笑起来的样子。如果你要说的是让我不高兴的话，那就别说了。还记得你上过的名媛培训班吗？作为富豪太太，任何时候都要保持微笑。不喜欢你冷着脸的样子，笑一笑。林昭，你是不是一开始就知道我？阿月，你记得蓝胡子的故事吗？他带公主回了城堡，给她优渥的物质条件，警告她不要打开那扇上锁的门，但公主不听，执意要开，最终放出了灾祸。林昭，你爱过我？江月，我以为你不是小孩子了，你怎么会说出这种问题啊？顾林昭，你爱过我没？你需要的是富豪老公给你提供优渥的物质条件，而我需要的是一个贤惠能拿得出手体面的太太，去应付各种太太们的社交。你和我本身不就是各取所需吗？所以从一开始你就是在利用我。顾总，
事业有成，顾太太风姿绰约，两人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你看，这里所有都是为我们准备的，他们敬畏你，奉承你，是因为你站在我的身边。来，各位，我敬你。或许我是错的，是我不该打开潘多拉的魔盒。他已经对我足够好，我还有什么不满足的呢？阿月，你想清楚了就好。我想清楚了，顾令哲，我们离婚吧。顾令哲，我们离婚吧，我们离婚吧。离婚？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呀？跟我离婚？你现在拥有的一切，舞团首席的地位，国际比赛的荣誉，人人都羡慕的富豪太太的生活，都会变得烟消云散。你不会再做着什么离婚以后分财产的美梦吧？我们已经做了婚前财产公证，只要你收回这些话，我可以当做什么事都没发生。我知道，不该我拿的，我一分都不会多要，我可以净身出户。净身出户？江月，你很行啊，玩完我就跑。我告诉你，不可能，游戏是你发起的，就不可能由你结束。如果你执意要离婚，除非……顾总，我可算找到你了。顾总，关于之前我们谈的这个新能源合作项目，有几个细节我需要再给你敲定一下，不知道你现在有没有时间？啊，李总，客气了，稍等一下。阿月，我过去一下，马上回来。顾令哲，如果过往都是我的一厢情愿、执迷不悟，那就由我亲自结束这段感情吧。两位根据规定，离婚需要30天冷静期。江月，这段时间也够你好好想想。你要是后悔的话，我们也可以继续。不用想了，下个月后的今天，我们民政局见。江月，你怎么从民政局出来了？该不会是林州哥看清了你的真面目，要跟你离婚吧？也对，像你这种下等人，根本就配不上林州哥，你就应该烂在泥里。你竟敢打我！江月，你疯了！以前我得伪装身份，不管多么讨厌对方，都要维持表面的和平。现在我不用装了，我想删就删。你就不怕我告诉林州哥你尽管去说，我不在乎。还有苏希月，只要我还没离婚，你就是第三者。让开！江月，你给我等着！阿月，我订了你最爱吃的日料店，我待会儿带你去，好不好？你连自己都照顾不好，还想救助你？养，我会照顾好你和他的。看什么看啊？你妈都不要你了，还有闲工夫在这瞎活。顾林州负心汉，阿月不要你。我告诉你啊，你妈不在，没有人能护着你。你看我怎么收拾。顾林州没用，留不住阿月负心汉。总裁，今天上午10点有个项目需要您签字。我今天不去公司，所有会议推迟到明天。哎，林州，我们选这个吧，感觉和我们家的风格很适配。顾太太今天亲自下厨，那我可得好好品尝品尝。擅长。阿月，你快回来，我好想你呀！谁想他了？要你有什么用啊？连你妈都留不住，你今天别吃饭了。破防楼，破防楼！啊！
妈，我回来了。怎么就你一个人？阿月呢？他在比赛，比较忙，没时间啊。他没时间过来，你都不知道去看他吗？月月现在很优秀，喜欢她的人也是越来越多。你要是不在感情里多付出一点，小心她被别人抢走。还有，你看你天天穿的跟个老干部一样，也不知道打扮，注意点形象。你这样怎么讨阿月欢心呢？行，我知道了。我公司有点事儿，回去一趟。下次记得带月月回来吃饭呢。知道了。是不是该换件衣服了？这些事情自己处理，还需要我说吗？翻来覆去都是这些事。对了，顾总，您之前说要跟夫人去瑞士滑雪，酒店已经订好了，教练也订好了。尹正，今年冬天我们一起去瑞士滑雪吧。我听说那边的雪景超级漂亮。好，我现在就让人。顾总，您看你很闲嘛？身为总裁秘书，一天到晚只会操心这些事。你没事的话，把今年财务报表整理发给我。是。对了，顾总，还有什么事？夫人明天有场舞蹈比赛，我给您订了第1排的位置，票放在您抽屉里了。我先说好了，我不是去看你比赛，只是有一个项目，我要去验收成果。对。我从以为抓住顾林舟就抓住了全世界，现在才明白，用谎言得来一切，终究是一场空。让我们恭喜江月女士获得本次比赛的冠军。从今以后，没有顾家，没有贾明月，只有你自己，江月。江小姐这舞跳的真是绝了，尤其是最后那段即兴，以后国际舞台肯定少不了你。我是风尚杂志的主编，想约您拍一组专访，您看您有时间吗？承蒙大家的厚爱，我会让助理和大家联系的。抱歉，我还有事，先失陪了。阿月，顾总可算舍得现身了，这是特意来接冠军太太的吧？难怪刚才心不在焉的，原来是在等顾总啊。你怎么不等我？你来做什么？我就是来看看廉价的礼服、粗糙的珠宝、消失的豪车。江月，你看你离了我现在有多落寞。我本来就不是什么有钱人，我的家境你不是已经调查得一清二楚了吗？更何况我现在这副样子，不就是你想看到的吗？我妈说你好久没有回去了，她想你回去吃饭。不必了，我们都已经要离婚了，再回去不合适。你自己找个机会跟阿姨解释清楚吧。阿月，八哥最近心情不太好，医生说他想妈妈了。顾林舟，如果你不是出于本心说这些话的话，不愿特意来告诉我。毕竟在你眼里，我从来都只是个麻烦，不是吗？我不是这个意思。阿月，我从来都只是个麻烦，不是吗？我不是这个意思。阿月，也是辛苦了，我来接你了。对了，你别忘了5天后民政局门口见。前锋哥就没必要跟着了吧？毕竟我和月月一会儿还要去约会，你跟着会打扰我们约会的。只要我跟他还没有离婚，不管你做什么，你都是心酸。没关系，我有的是时间等你们离婚。我倒是要看看你们去哪儿约会。擦擦吧。谢谢。不用跟我这么客气。
不过你刚才怎么不跟顾林舟说，我就是给你当司机而已？没什么好说的。谢谢你啊，不仅送我回家，还要回来帮我收拾东西。你跟我这么客气干嘛？你可以放开我。江云，我喜欢你，所以在你恢复单身之后，可不可以给我一个追求你的机会？抱歉，我现在不。你们在干什么？顾林舟，你怎么来了？而且我们做什么，跟你好像没关系吧？阿月，你别忘了，我们还没有离婚。跟你好像没关系吧？阿月，你别忘了，我们还没有离婚。顾总，你别误会，我只是想帮阿月收拾房间而已。毕竟她一个女孩子，收拾起来也不太方便。谁让你帮她了？我可以帮她收拾。这个照片是我亲手跟她拍的，我知道放哪，用不着你动手。这是阿月最喜欢的娃娃，是我跟她一起抓的，还是我握着她的手抓起来的？这是我们一起做的杯子，她只用这个杯子喝水，你摔碎了怎么办？够了，顾林舟，你闹够了没有？这里是我家，请你现在出去。阿月，我。立刻放出消息，我和江月正在办离婚手续，顾氏集团跟他没有任何关系。谢宇，关于你刚刚的问题，抱歉，我明白的，但我是不会放弃的。江小姐，经团队评估，依您和睡美人的奥罗拉形象不符，本次合作取消。江小姐，由于你的形象和品牌定位不符，我们本次合作就此取消。顾林舟，你果然还是没有变。你别太难过，关于工作的事情，我这边正好有一个沙龙的邀请函，听说周氏在找一个形象代言人，你不如去试试。谢谢你，谢宇。我们是朋友，不是吗？明天加油，我相信你。江月，你怎么在这儿？哦，我知道了，顾总要跟你离婚了，你的代言赞助全都丢了。你来这儿，该不会是来拉赞助的吧？没了顾总给你撑腰，你该不会以为凭你现在的身份还能拉到赞助吧？我看你还是别白费力气了。没有顾家，你什么都不是。原来所有人都觉得我嫁给顾林舟是为了钱。你们所说的这些都是我努力得来的，你们否定我，不过是因为不愿意承认自己没有别人努力。也对，把别人的成功归咎于背景，总比承认自己要平庸要好。你小助理，难道我说的不对吗？江月，江月，你一个假名媛也配出现在这里？我站在哪儿跟你有关系吗？当然跟我有关系了。我来看看你过得有多惨啊！离了林舟哥，连个像样的合作都拿不到吧？苏熙媛，你这么关心我的一举一动，该不会是怕我没了靠山之后也比你强吧？像你这种一无是处的人，也就会拿着青梅竹马那个名头纠缠一下他，别的没有可取之处。你个贱人！苏新宇，之前不是让你别出现在我跟阿月面前吗？林舟哥，你跟江月都要离婚了，你怎么还护着他？他到底有什么好的呀？你应该跟我在一起啊，我才是最喜欢你的那个。够了，你就是仗着苏家跟顾家关系要好，才一次次诋毁伤害阿月。从今天起，我顾家和苏家永不联系。保安，把他给我赶出去！放开！阿月，你看我厉害吗？阿月，你看我厉害吗？周总您好，我是江月，我想请求您给我一个成为您公司形象代言人的机会。江小姐，我虽然和林舟的关系很不错，但是因为你跟他离婚的消息，
你现在的商业价值下落了不少，我为什么要冒这个风险选择你？凭我会赢，凭您选的不是顾太太，而是能为您的公司带来收益的人，而我正是那个人。10天后会有一场竞赛，我会拿这个比赛的金奖。江小姐，合作愉快。陈秘书，立刻终止和苏氏集团的所有合作，我要让苏氏彻底破产。你到底做了些什么？刚刚所有合作方都跟我们终止了合作，我们的资金链全断了，公司也破产了。什么？怎么可能？爸，你别骗我，我们怎么可能破产了？都是顾林州干的。他说谁敢帮苏家，就是跟顾氏作对。我们现在什么都没有了。怎么可能？江月，一定是你干的，我绝对不会放过你。顾林州，冷静期到了，你人呢？阿月，我生病了，病得很重。你不用找这种借口，你习惯了高高在上，也习惯了把别人的真心当做理所当然。理所当然觉得我晾一晾就好，觉得我就应该迁就你，所以我们才会走到今天这一步。我不是。顾林州，如果你对我还有一点点的尊重，请你下个月的今天，临政军门口见。好。苏馨予，没错，是我。江月，你没想到你会有今天吧？苏馨予，你把我绑到这里来，到底想干什么？干什么？我家破产了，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说我干什么？你把我弄成这样，你觉得我会让你好过吗？你不会还在期待着顾林州过来救你吧？他刚接到了一个跨国的大项目，现在估计刚落地米国呢，利益当前，你不会觉得他会放弃项目过来找你吧？原来他错过领证是在忙着赶飞机。江月啊江月，你还有什么期待吗？真可怜，就算你得到了他，他也根本不会管你的死活。真可怜，就算你得到了他，他也根本不会管你的死活。你说的对，他根本就不爱我，所以他抛弃了我。可是你跟我不一样，你们两个是青梅竹马，其实说到底，你们俩才是这个世界上最配的两个人。别因为你说这种话我就会放过你啊！你以为你在他心里很重要吗？我们都一样，只不过是他生活中的添头而已。他一直都是这样，利益当先。都说了项目取消，这个节骨眼我去什么米国啊？顾总，不好了，夫人被苏馨予绑架了。什么？苏馨予，你不就是想嫁给顾林州吗？我们两个已经在办离婚了，你们很快就有机会在一起了。你想想，你现在这个样子，如果被顾林州看到了，他还会要你吗？你少在这跟我装好人！这个地方在城南，周围荒的连个路标都没有，他找不到你的。倒是你，之前费尽心思想要嫁到顾家，现在怎么舍得抛弃他？怎么，有新欢了？是，我有新欢了。他长得比顾林州好看，性格比他好。虽然现在没什么钱，但是我相信，总有一天他会比顾林州厉害。有人比顾林州厉害？我不信。你是不是很想知道他是谁？你过来，我告诉你。这个人就是我自己，江月本人。好啊，你不是挺能打的吗？我以为你只会装可怜靠男人呢。
放开我！你还敢报警？我那叫自救。比起你这种靠手脚硬拼的穷鬼，我有的是钱雇保镖。放开我！放开我！放开你！你继续得意啊！告诉你，现在就算报警也不管用啊！就算他们现在赶到也来不及了。江月，你去死吧！你没事吧？医生，他怎么样？病人没有什么大碍，只是有些皮外伤，后续好好调养一段时间就可以了。那就好，谢谢医生。小两口真恩爱啊，家属比病人还紧张。今天的事，谢谢你了。谢我？你那个专属司机呢？他不是每天围着你转吗？怎么你被绑架了，他不知道？真没用。他最近有事没法陪我，倒是你为了救我受了伤，你还是赶快回去休息吧。哦，医生说你醒了之后要立马吃消炎药，我差点忘了。我吃完药了，你可以回去了。顾林舟，你知道我在说什么？阿月，我的胳膊拉到了，我这个胳膊受伤了，我能不能今天就待在这里啊？这里毕竟也是医院。我曾经想要的一颗真心，就这么被捧到我的面前，可我却不敢相信。如果一开始就是错的，那就应该及时止损。顾林舟，你不是最讨厌麻烦吗？照顾病人可比你想象的要麻烦得多。你还是赶紧回去吧，顾氏集团有那么多事情等着你处理呢。顾林舟，如果你想要我好好养病，那第二次离婚冷静期一定要出现。顾林舟，如果你想要我好好养病，那第二次离婚冷静期一定要出现。麻烦？我每一次为你做事，我从来没有觉得过是麻烦。昨天我把你救出来，守了你一晚上，你一醒过来就说跟我离婚。顾林舟，我们早就该结束了。做错的事情，及时止损不好吗？错？你告诉我什么是错？你嫁给我是错吗？我不同意跟你离婚是错吗？还是我们从头到尾都是错？江月，你难道不知道我……顾林舟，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幼稚？幼稚？你难道看不出来我先生，病房内禁止喧哗，病人需要在安静的环境休息，请您出去。该不会跟上次一样故意不来吧？江月，先生，要不要帮忙？不要，我能行。女士，你先生伤成这样，还着急来离婚？你们就算有矛盾，应该等他好之后再聊啊。发生什么事了？怎么伤成这样？没事儿。顾林舟，赶紧签字，签完字我们两清。好。那个不好意思，麻烦换一张纸。顾林舟，你别装了，我知道你没受伤。顾林舟，从此以后，你我一别两宽。我终于为我自己撒下的谎画上了句号，我终于可以好好的生活了。江月，你凭什么跟我一别两宽了？
从现在起，你恢复单身了，我可以开始堂堂正正的追求你了。付出努力能换来成绩，付出谨慎能换来安稳，可付出爱就能换来同等的爱吗？不喜欢，以后我不抽了。爱情果然是世界上最难的命题。选择不痛不痒，何惧人来人往。江月，你还有心思在这跳舞？你们来做什么？你不是离婚了吗？我们当然过来看看你了。我早就说过，做人要踏实，不要骗人。现在好了，给顾林州赶出来了，除了我们，还有谁愿意来看你啊？姐，妈说的对啊，也就我们愿意管你。这要换成别人，谁还信你这个骗子？我离不离婚跟你们有关系吗？而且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不要再来打扰我。没关系，江月，我们生你养你，你现在离婚了，无依无靠，除了我们，谁还会对你好？要不是当初我们让你学芭蕾，你能有今天？我们对你不错吧？你就是这样回报的，你就是这样回报的。你们对我好，小时候家里失火，你们为了救江心把我抛下，怎么不说对我好？我省吃俭用准备学舞蹈的钱，你们拿来给江心报辅导班，怎么不说对我好？哎呀，那不是因为当时那个江心小吗？你这当姐姐的让着点怎么啦？我们现在过来劝你，那是怕你走投无路，别不知好歹了。劝我？我看你们就是想来看我过得有多惨，好再看看能不能榨干我最后一点剩余价值。反正我现在一无所有了，光脚不怕穿鞋的，所以你们要是再敢来闹事骚扰我，小心不会放过你。你个逆女，今天非要打死你不可！住手！今天非要打死你不可！住手！住手！你们就是阿月的父母？是，顾总，我是阿月的父亲江茂，这位是我的爱人顾秀兰，还有我的小女儿江心。顾总啊，我知道你和月月已经离婚了，但她一个女孩子也不容易。我们作为父母呢，也没有其他指望，就希望以后阿月过好点。您看能不能给点钱？对，我们不多要，100万，100万就够了。你们别做梦了，我们一分也不会给你们。100万就够了吗？当然，只要你给我100万，我保证绝对以后不会再来打扰江月。我保证绝对以后不会再来打扰江月。钱我是不会给你们的。我听说你们的小女儿江心正在找工作，已经面试了好几家公司，一直卡在中试。你想干什么？只要你们不再纠缠阿月，她找工作这件事我可以替。但如果你们再纠缠，算你狠！我们走。哼！别跟他们置气，不值得。走，我们回家。陈秘书，我要让江月的父母永远不能出现在他面前，你知道怎么做？明白，顾总。你知道怎么做？明白，顾总。顾林舟，你知不知道，其实我见你的第一面比你想象的要早很多。妈，
这是我艺考的钱，你不能拿走。你妹妹的成绩再不请一对一的老师，就考不上高中了。你学着跳舞又挣不到钱，有什么用啊？先记着你妹，这是我自己打工挣的钱，你把钱还给我，妈妈。喂，老师，我能不能晚点交学费？江月，好消息，你的学费有人交了。刚刚有位顾先生说要全额资助你接下来的舞蹈学费。顾先生？哪个顾先生？就是之前给你们学校捐奖学金的顾林洲先生啊。又是苦肉计。顾林洲，你装深情给谁看的？等一下。江小姐，关于新来舞团全国巡演，顾总吩咐了，所有费用都由顾氏全额赞助，另外外加500万用于舞美升级。但是唯一的条件是，首席舞者必须是你。他还有提出其他要求吗？比如让我配合顾氏的商业宣传之类的。顾总只说一切由您来做决定，还有顾总让我给您带了些东西。这是顾总给您定制的舞鞋，您之前排练时说舞鞋磨脚，顾总让意大利工匠给您量身定制了一款舞鞋。合同我稍后看看，如果没问题的话，我会让助理跟你对接。麻烦你了。阿月姐，你不是和顾总离婚了吗？为什么还愿意收下这些？没听说过一句话吗？好女人得到名声，坏女人得到一切。坏女人得到一切。江小姐，我花了300万赞助你，就是为了让你在舞蹈结尾的时候加个品牌 logo， 这很难吗？就是啊，江月，你别不识好歹，你身上现在都没有什么资源，王总能给你，已经是对你很不错了。你倒好，还在这里摆架子，还不赶紧给王总道歉！不好意思，王总，舞蹈段落是艺术的传达，加了 logo 就会失去它的艺术性，我不能同意。你要是不配合我，信不信我让你在整个行业内被封杀？到时候任何人都不会再用你。谁敢封杀他？王总，新兰舞团的巡演，我顾氏追加投资1000万。至于封杀，你尽管试试。只要他想跳舞，我可以为他开一个专属舞团。他在哪，我的投资就在。顾总，你这什么意思？只要他开心，我愿意拿钱哄着他。顾总，你别被他给骗了。江月，他就是在利用您，他一边利用您给的赞助和资源，一边又跟谢宇暧昧不清，他根本就没有把您放在眼里。利用？我倒是希望他利用。行，顾总，算你厉害，我不掺和了。顾总，这次又是以什么名义来的？是以公司、赞助商，还是你父母的名义？这次又是以什么名义来的？是以公司、赞助商，还是你父母的名义？是赞助商，也是我父母的名义。我妈说你好久没去家里吃饭了，她想你了。她说只要你去家里，她就给你做你最喜欢吃的菜。其实这些都是我的借口。我砸钱为你摆平事情，只是因为我想为你这样做，我不想看到你为了钱妥协、被刁难和受委屈。我只想你在舞台上眼里只有舞蹈，没有后顾之忧。你
阿月，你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我会慢慢弥补以前对你的亏欠。下周日我巡演首演，如果你能来，我会给你留第1排的票。阿月，那下周我送你去比赛，要不今天就去我家吃饭吧？我妈刚好做了你最喜欢吃的菜。妈，我回来了。阿月，你们终于回来了，快过来坐。我们女人之间聊天，你一个男人过来做什么？还不赶紧去厨房做饭？好。李阿姨、张阿姨，你们好。沈曼，这个就是你那个家世普通的儿媳，看起来也不怎么样呢。林州啊，是顾氏集团的总裁，年轻有为。当年呀，多少名媛挤破头想嫁进你们顾家，您倒好，偏偏选了这么一个没背景的。以他的身份和林州站在一起呀，简直是云泥之别。就是，江月就是我们家认定的儿媳，无论家世如何，都轮不到你们来说三道四。李太太，这是我从朋友带来的碧螺春，希望您喜欢。张阿姨，这个丝巾是我特意定制的，很衬您的肤色。小姑娘还挺有心的，不过啊，我们不缺这些。沈曼，你这话说的就太不讲情面了。我们也是为了林州好啊。再说，门当户对的婚姻才能长久嘛。就是，以她一个普通女孩的身世，嫁到顾家已经是高攀了。咱们俩提点她2句又怎么了？高攀？阿月独立优秀，靠自己的本事在芭蕾舞界站稳脚跟，比那些只会靠着家族光环的千金大小姐强多了。江月就是我们家认定的儿媳妇，我们家不欢迎搬弄是非的人，二位请吧。真是好心当成驴肝肺。走，咱们走。就是。阿月，你别往心里去啊，他们就是闲得没事干，喜欢说三道四。在我心里，你就是最好的，比那些娇生惯养的大小姐强多了。沈阿姨，有件事儿，我想跟您和顾叔叔谈判。沈阿姨，顾叔叔，对不起，之前我骗了你们。其实我根本就不是什么名媛，我就是个普通家庭的孩子。月月，其实我跟你顾叔叔，我们早就知道了。林州那孩子早就把一切告诉我们了，我也看得明白，你是因为喜欢林州才这么做的。这也怪我们不该把家世背景看得那么重，不然你也不会。不是的，阿姨，撒谎骗人本来就是我不对，真的很对不起。好孩子，没关系的，阿姨能理解你。换作是我在那样的处境里，我不一定能做得比你更好。没错，月月啊，你已经很棒了。我还以为你们会怪我。哎呦，怪你干什么？拿着，这是给你的。哪怕你和林州最后没能走在一起，我也愿意认你做我的干女儿。顾家永远是你的后盾。没错，以后林州要是欺负你啊，就告诉我们，我们帮你收拾他。你们3个干什么呢？吃饭了？走吧，去吃饭。
出份邀请函。稍等一下，没邀请函就别在这儿耽误时间。真是什么阿猫阿狗都敢往这种级别的宴会上凑。就是，一看你穿的衣服就是高仿货，我看你就是想混进去蹭资源。哼，可惜连邀请函都没有。谁说我没有邀请函的？你别搭理他们，没混进去正发脾气呢，保安这进不去。等会儿大人物来，你就凑上去问他，看能不能带你进去。谢谢。怎么还找个帮手？待会儿2个人一起被保安架出去，可不丢人。听说今晚谢总、顾总都会来，谢总脾气好，我找他说不定能进去。阿月，怎么还不进？我刚要进去，只不过还没来得及拿邀请函。那正好，我们一起进去。谢总，您可别被他骗了，他根本没有邀请函，就是个想混进去攀高枝的假名媛。他是什么样的人，我比你清楚，用不着你来告诉我。别以为你搭上了谢总就能在这个圈子站稳脚跟，这场宴会的顶层人物可是顾氏集团的顾林舟。等我搭上了他，就让他把你这个冒牌货给赶出去。谁要赶阿月出去？谁要赶阿月出去？顾总，你好，我是……我没兴趣知道你是谁。阿月是怎么样的人，容不到你在这说三道四。从今天起，所有的晚会都不会再有你的名字，还不快滚！谢先生，我太太的事儿就不能你操心了，我会带她进去的。你们2个已经离婚了，他想和谁一起进去是他的自由。就算我离婚了，我也会跟他复婚的。只要有我在，你就别想上位，你永远就是一个见不得人的小。顾林舟，别闹。顾林舟，别闹。谢月，你别介意啊，他就是个幼稚的小孩。刚刚的事情，谢谢你了。不客气，江月，我觉得你得问问自己的心，看看自己喜欢的到底是谁。还有，我祝你得偿所愿。你什么意思啊？他什么意思啊？他想上位，我先追求的你，我排第一个。顾林舟，你别闹了，我很谢谢你，很谢谢你以前帮了我这么多，给了我那么多的资源。可是我现在也通过自己拿了国际金奖，也有了自己的人脉，我不再是以前那个需要依附你的小女孩了。阿月，我顾林舟，我想要的都已经靠自己拿到了。你能不能假装我们没有离婚啊？我有个非常重要的合作，对方很看重家庭氛围，你能不能假装我的妻子？就1晚上也不行吗？我不会强迫你的，我可以，但是你得想好，你是想要我以你完美妻子的身份出席，还是复婚对象？阿月，我听到了，你再说一遍，你不能反悔。当然是复婚对象。其实我更希望你是我真正的妻子。合作愉快，顾总。合作愉快。阿月，
你故意的。你觉得呢？你学坏了。